分分钟都盼望跟他见面，盲目地处后亦从来没怨，分分钟都渴望与他相见，在路上碰着亦路上几天。刚刚过了安检，有惊无险进来了，太好了。然后我现在就准备去登机口，那里等上机就好了。你是什么都不会的土狗。好可怕哦，感觉这里哇，大城市耶，纽约一比一复原，我跟你说。好高的楼，然后这里有个 Prudential， 还有一个网，还有麦影林，还有个川普大厦。到酒店了， This is the hotel. Hotel. Lisa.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吗？哦，它会眨眼呢。看我们在哪儿，我们在这儿，好脏哦，救命，有个人的手印在这里，我惊呆。嗯，我补个妆哦，来镜头。嗨，哇，好好看哦，这里这么有名，就是有缘。哇，这是海马吗？哇，好漂亮的海边，我们现在一起穿一下吧。可以穿这个白色的，我来看看海。去 Jollibee 买那个 pineapple 的那个汁喝。哇，这什么菠萝汁吗？哦，买了吃的了，走。你特别不会回为什么，为什么还是忘不掉为什么，我想不明白为什么，相爱的人却总会分开为什么，说着就走为什么，你上了他的车为什么，电话都不接为什么，也特别不会回到芝加哥的台湾街了。哦，有个签下了一个，忘不掉为什么，我想不明白为什么，相爱的人却总会分开为什么。嗯，好，来到芝加哥的唐人街啦，这里感觉好像乡城哦。欢迎林和英文到唐人街了，然后有这个蛋挞店，感觉有点像中国的样子。我们现在过这个马路好了，我们来喝早茶啦。Hello， 珍珠鸡黑狗，人哋只中意黑狗啦。喂，糯米饭、黑菜、生菜、
就走，为什么你上了他的车，为什么电话都不接，为什么你腿不会回，为什么雨下了这么大，为什么还是忘不掉，为什么我想不明白，为什么冰彩的帽子里面装了糯米鸡。说着就走，为什么我这个包妖怪的女人挑战这世界上最高的楼，爬上去了。走了。我已经彻底输了你，就算赢了世界也变得没人可以，或许还有痛苦伴随我在每一个夜里，又在问我自己问过几百万次的问题。说着就走，为什么你上了他的车，为什么电话都不接，为什么你腿不会回，为什么现在准备去买奶茶喝，不知道买什么奶茶。说着就走，为什么不说了吗？进唐人街了，还有氛围感哦，好多灯笼，差点把我骗到了。哇，走一个星巴克这么多层啊，还有好多层。拜拜英文，好多东西卖，跟 Lisa 买个杯子耶。我们现在去地下通道，然后去 AVP。 英文又在调他的增高鞋垫。是这样，没错。这摩天轮好像已经不动了，那可能今天没有摩天轮坐。哈哈，还是找到票了，摩天轮有运营。It's so hot. I feel like my hair is burning. So cold. We're going in the This is so cool. You too. It's moving. 好漂亮。
trying to play these games no more. I don't want to be the same no more. Ain't trying to play these games no more. I'm not feeling like the same no more. Used to be my homie, you ain't gang no more. I am not a nigga, you can claim no more. Traumatized, hoping it don't rain no more. You done put me through some things that done changed my core. What? 整个 view 超漂亮。I'm a dripper than New York. As fast, shitty, straight, heat, no floor. Bad as she do it for herself. I want no need. I'm talking my boobs so mean. I'm a girl. I'm a girl. I told you I'm gonna run. Steady calling my phone. Kinda told you before that it's over. Leave me alone. No one's hurting you to see me gone. Don't hide you, don't see me strong. OK.这第几次了？第四次了吧？调他的高跟鞋垫。我们刚在这里坐摩天轮，哇！但是他们没有披萨，所以我们打算再去 Jollibee。 我们打算再去吃炸鸡，我们刚刚在那个餐厅吃了一个意面和一个炸鱿鱼。猪爸爸，可以啊，热蛋楼一炸救命，好痛啊，这是我们的了。这也太厚了。然后呢，我坐在椅子上， Lisa 熟悉的坐在墙角，笑死。 So pretty。 哎，这是川普大厦耶。好漂亮。Hello Lisa，漂亮，这里超漂亮的。我们又来周一去了，又要吃炸鸡。这是最爱的快餐店，麦当劳已经不是他的最爱了。
再吃。我们到博物馆里面啦，影林，哇，今天好漂亮。我们现在先去看这个吧 ，Stuart and Nancy's。这个丘比特的花园，我觉得好漂亮这幅画。第二张照片。实际上它没有很大耶，这个是天王的雕塑，疯婆子就我就把它盘炒了。我要是高点就好了，就可以俯拍这么，但这样就很可爱了。我不小心录成视频了。下来买看看纪念品。我们逛完纽西兰吗？然后还买了一些小纪念品。我们现在准备去吃纽特拉。我在等位置。啊，就那个 Crayon Chapman。Pudding. I think that's after. In other words, baby, kiss me. Fill my heart with song. Let me sing for you. You're all that I long for. Nutella Cafe, we're going to eat this cookie.好忙的女人，是吧？城外的麻雀在电线杆上多嘴，你说这一句很有夏天的感觉。准备去这个 river walk 了。好高的楼哦，有个游轮。 Hello Lisa， 哇，有人在结婚耶，我惊呆。你咋在那边一动不动，笑死我了。有人在结婚，再来一次。我觉得是，好可爱。 Oh my god, I love the song too. What is it called? I don't know. 看着你
本来要去快乐小羊，但是人实在太多了。Lisa 在看其他的餐厅。我们来吃这个春麻婆了。哇，这边唐人街看起来好可怕，是那个白色的吗？我们现在来吃早餐啦。吃完早餐就要去机场了，点好啦，因为就昨天在纽泰尔买的 cookie。 食物来啦，这个对，我忘了，这还是什么 ？Signature Blueberry Bliss， 这个是 Portugal。好吃，耶！好酸啊！结束芝加哥之旅了，下次再见。